年轻的雄狮侵入狮王的领地，被发现后冲出来，立马撕咬在一起。母狮在旁边打辅助，帮着狮王驱赶年轻狮子。他们更希望狮王能够保住王座，毕竟家族中还有一些小狮子。一旦年轻的雄狮打败老狮王，就意味着小狮子们会被清理掉。老狮王不断攻击，把年轻的雄狮按在灌木丛中，即使对方身强力壮，在打斗中更占优势，但是狮王凭借丰富的战斗经验，仍旧成功压制着年轻的雄狮。母狮站在一旁只能看着，完全帮不上忙。它们和雄狮的力量差距很大，一只母狮和一只猎狗的战斗力差不多，而一只雄狮能成功吓退10只猎狗，它们也只能等待最后的结果，没有办法起到决定性的作用。雄狮在灌木丛中手脚并用，不断攻击对方的脸部。老狮王成功压制住了雄狮，把对方按在身下。年轻的雄狮眼看落入下风，从里面跑了出来。双方都感受到了对方的实力并不在自己之下，只是老狮王守护领地的决心更强。一旦他落败，就要失去领地，抓不到猎物之后就会被淘汰掉。如果你看到了这里，请在屏幕上留下划线为宜4个字，或者是你的愿望，祝愿老狮王能守住自己的领地。老狮王势必要把年轻的狮子赶出去，面对面威胁对方。年轻的雄狮开始往外走，老狮王紧跟着不放，在灌木丛旁又撕咬一番，险些误伤了母狮。年轻的雄狮被赶出领地，狮王守住了自己的宝座，让年轻的雄狮知道了自己还没有退化到不能打架的地步。母狮提着的心也放松了一些。老狮王受到一些轻伤，并没有什么大碍，用不了多久就能好起来。只是这是一个不好的信号，说明其他雄狮已经盯上了他的位置，看出了雄狮的年迈，想要取而代之。